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就是工具机的坐标系统啊。事实上，我们后面在写程式的时候，一直在写的就是坐标，所以坐标系统在你整个的程式写作里面是占了很重要的一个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写坐标的话，第一个就是它的线性轴我们一般平常我们在国中就有学到的 x 轴、y 轴、力轴嘛，对不对？那 x 轴、y 轴、力轴的话，那我们在定义的话，就是称为右手直角坐标系统。你记得一定是要右手那你的右手的拇指代表着是 x 轴，食指是 y 轴，然后中指是力轴。然后你的拇指所指向的那一边就是正的 x 轴，除了轴向之外，它还有正负还有正负，所以你在指的这边就是 x 轴是正的，然后 y 轴那个食指指的是正的 y 轴，然后中指指的是力轴那各位你可以先伸出你的右手出来右手。那三个手指头它是要垂直三个手指头垂直，然后拇指就是 x 轴，食指 y 轴，中指力轴记得这三个轴好。那再来的话，我们在空间上是不是有旋转？事实上我们空间是6度空间嘛，刚刚是直线轴 x y 力，那再来是旋转。刚刚我们这个是拇指这边是 x 轴，对不对？然后我们如果绕着这个拇指旋转，也就是绕着 x 轴旋转的话，那这个就是 a 轴，绕着这个 x 轴这个是 x 轴。刚刚我们拇指的 x 轴，那刚刚我们的食指是 y 轴，对不对？同样的是这样去绕你的 y 轴，绕 y 轴，那这个的话是 b， 而且那你的4根手指头的方向，这个就是正的 b 轴，那这个的方向。刚刚我们3个轴就是 x y 力我现在是绕着这个去绕它，拇指指着 y 轴的方向去绕 y 轴，那这个就是 b 的正方向b 的 b 轴，然后我去绕这个力轴旋转的话，绕这个力轴旋转，那这个就是正的 c 轴还好我们现在。车床暂时没有用到 A、B、C，你只要记得 X、Y 力就可以了。